说同台为国穿幸福天呢，你与同手撕血之前，你与同是否诅咒本是其实，你与同泛黄龙火火火火火火。天津府的洋务爷从小就把相声学，跟着父亲学相声，说学都唱样样通，无门无派的还轻，影视发展很成功，洋艺生平的爆料，点我主页有播报。58岁的杨毅想到德云社里去，想把德云社加入，继续登台去演出。老郭赶快来回应，受宠若惊，很感动。缺你这样的人才，欢迎吴叔赶快来。杨毅德云社加入，网上早就透露出去年高峰的微博，盛赞杨毅因推特杨毅要加入。高峰回应说不是，敷衍过去这件事。如今时隔又一年，两人旧事又重谈，网友纷纷去留言，互联网上起波澜，网上留言去评说，支持的人非常多，杨毅相声真不赖，很多网友都期待。杨毅认识侯耀文，不是亲人胜亲人，两人关系非常好，相互扶持也不少。因为杨毅排行五，老郭喊他杨五叔，相互之间都认识，亲密关系来保持。杨毅加入德云社，这事儿不是头一个。68岁杨金明去年刚刚加入城，相声元老都加入，从此老郭不再孤独和孤单，都来找他做靠山。相声元老被感召，其中一人呼声高，相声名家赵维洲也被传言上热搜，加入德云社传闻，燕子早早人一群，相互都是个机会，希望早日落实锤。如今老郭名气大，全部拜入他门下，曾经张盘刘全苗已经盒子壳里找，说出徒弟周培岩拜师老郭的门前，都到老郭的麾下慢慢发展和壮大。相声曾经非常红，如今破败不能行，曾经各种的晚会相声节目排成队，有观众有舞台才能展现出真才，各种相声艺术家说学都唱人人夸。如今晚会非常少，相声节目更难找，这些相声老前辈没有登台的机会，如果加入德云社能够登台也不错，通过网络和剧场相声作品全播光，那个全播光。回来年三四在国内唱绝和牧羊写一首唐飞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组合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遍全国，听歌曲的走火孔雀与苦花签约，苦火死不活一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问传奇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歌喉，因令花太紧张被评上第三等奖，故事有俗话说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冠名作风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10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第二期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爱歌社团。